有人说阿卡西记录就是你一本灵魂的账簿，记载着你那些基于业力法则的生生世世的故事。也许你不知道阿卡西记录到底是什么，那也可能你是一个在记录当中工作了好一段时间的一个非常熟悉的解读者。我都非常建议你们大家来使用这套阿卡西记录疗愈卡。这套卡片这个盒子里边呢有一本教学的指导手册，48张阿卡西指引卡，散发着一种非常高维度的一个阿卡西之光，还会有就是要送给你们的白水晶柱以及一个粉晶的爱心。我们也将会在影音课程里面呢带领大家一起来阿卡西的这个深度的训练，你就有能力融会贯通来进行一些更深邃的疗愈工作。